今天是父亲节，祝所有父亲永远健康幸福。父亲节快乐。有一种爱叫父爱如山，有一颗心叫父子连心，有一份情叫情深似海。父亲节我想说，爸爸谢谢你，你是我力量的源泉，是我生命的守护神，有你才幸福。父亲节到了，愿亲爱的爸爸健康长寿，快乐无忧。您给了我名字，也给了我姓氏，您给了我粗犷，也给了我细腻，您给了我思想，也给了我睿智，您给我的生命打上了印记，我永远都不会忘记。父亲节到了，祝福您快乐健康。您宽大的手掌给我指明前进的方向，您宽阔的胸膛给我扫荡狭隘的魔障，您宽厚的肩膀给我攀登高峰的力量。爸爸，父亲节到了，愿您永远安康。不仅是调和，流转着岁月，诉说人世的沧桑。父亲是片海，挺起了太阳，放飞希望的翅膀。父亲是座山，坚韧起脊梁，挺拔大地的芬芳。父爱如山，遮阴挡风避凉。父爱如酒，醇厚气息绵长。又到父亲节，祝愿亲爱的爸爸幸福健康。岁月的沧桑刻在脸上，目光中充满严厉和慈祥。黑黑的脊梁大山一样，坚实的胸膛高原般宽广，双肩挑起太阳和月亮，整个家都是您的光芒。爸爸，我为您骄傲，我为您祝福。愿沧桑褪去，您重返年轻模样。愿时光倒流，您双手充满力量。愿岁月无恙，您永远身体健康。祝爸爸节日快乐。您的关爱铭记肺腑，您的深情永记于心，您的教诲时时牢记，您的慈爱刻刻温暖。父亲节让我对您说，父亲节快乐。祝天下父亲身体健康，福寿无边，开心快乐，永远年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